近期连续下雪，也阻挡不了车友回家的热情，也阻挡不了我拍车的热情。尊敬的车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蒋劲，在这里祝全国的车友旅途平安，龙年大吉。今天给大家拍摄的就是这款新前顺驴小 T 房车，也是一台专业的摄像顶房车，2的升顶，左拓展，打开以后内部使用空间最大，前铝箱体，轻量化设计制造，整车的重量更轻。在2的升顶降顶后的高度是2.5米，能过限高，能进车库。总结起来就是高度低，重量轻，空间大，小身子大空间。我们来继续说一下这台房车的外观配置和内部的布局。摄像顶篷布是3层保暖材质，下大雨、刮大风、出大太阳，并且下大雪的时候都能够正常的使用，一直被模仿，从未被超越。底盘上搭载的是福特前顺 2.0T 的柴油涡轮增压发动机，最大功率105千瓦，峰值扭矩达到350牛米，满足最新的国6排放标准。柴油版本5座上蓝牌 C1、C2 驾照都可驾驶。我们先看一下外部的配置，这是房车专业门、户外电视、调料柜、抽拉式柴油灶，防水防风好打火省油。这里还有放瓶瓶罐罐的，就是在这里烧火做饭。上方可以打开遮阳棚，就是下大雨、下大雪都能够正常的使用，还带 LED 灯、加水口，配备了110升的净水箱。这是后方的一个状态，这里还可以选装一个自行车车架、储物舱，带舱灯、碎花铝板包覆，旋转式抽拉马桶的后备箱、后摄像头，还有后倒车雷达，可以选装拖车钩。这是左拓展打开的状态，打开以后内部形成一张大床。大金家用变频空调的室外机，充电插口。这台房车配备了10度电。驾驶区无钥匙进入，电动后视镜、多轮方向盘、定速巡航，中央大屏、9AT 电子手刹，还有一键启动在这个位置。这是驾驶区，动力澎湃，操作省心，驾驶平顺更省油。我们到室内再看一下。进入室内，前方2座已经选装了360度的旋转，后方是2+1 3座，这2座是驾驶员专用座椅，可以单独的调整靠背的角度。门口这个是商务座椅，可躺可仰，可坐可睡，带通风、加热、按摩、腿托充电的功能。壁挂桌使用的都是一个推窗，视野非常好。我们先看后面，双人座椅的后方是一个左拓展大床。现在是拓展的状态，拓展以后宽度是1.5米，最长的位置达到了2.1米，可以睡2大人，还有隐私帘、吊柜、大金家用变频空调的室内机、储物的空间、氛围灯，上方还有天窗，床的下方都是储物的空间，空间非常大，还有3000瓦的充电裂变一体机也在床的下方。还有太能板的控制器，还有库冷剂。刚才我们有所介绍，就是配备了10度电，水式显示电量的库冷剂。继续向后就是固定式卫生间，使用了一个全身镜、正反转的换气扇、毛巾架、肥皂盒、淋浴系统、洗手盆、旋转式抽拉马桶，应有尽有。收缩的水龙头，豪华高端。118升的冰箱在这个位置，这是2升的冷冻，下方都是储物的空间，储物功能是非常的强大。8台翻转式的洗手盆，还有800瓦的电磁炉，上方也都是吊柜。这台房车有3个天窗，床的上方一个天窗，会客区的上方一个天窗，还有2头升顶大床，上方有灯光，我们没有打开。升顶以后内高在0.8米以上，这样的篷布防水、隔音、保温，用15年都用不坏，车友们放心的使用。隐私帘、氛围灯都有配置，还有充电插口也有配置。再到驾驶区去看一下，这里还有一个隐藏式的折叠电视。其他的水电配置还有上方有400瓦的太阳能板、10度电、大金家用变频空调、柴油3宝的软油风扇加热器和软油液体加热器。固定式卫生间，118升的冰箱，800瓦的电磁炉，
这是后方的一个状态。近几天连续下雪，但是阻挡不了拍车的热情。喜欢的车友可以在视频下方我们一起互动一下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